桃园市长张善政选前的政见提出讲要来提升对话，佮要开劳工政策咨询会哦，望讲会当建立劳工、企业佮政府三方面定期的意见交流。设备劳工政策咨询会要头一届召开，也毋过哦，桃园市产业总工会早起就去市政府抗议，要求讲应该爱开放基层的劳工做会开会。桃园市产业总工会初时早起去市政府有白布条举行记者会，特别讲出市长张善政伫选举进程政见内底提出提升对话力，甲劳工政策咨询会，建立劳工、企业甲政府三边定期意见的交流。嘛批评初八召开头一届劳工政策咨询会，煞变作是闭门会议，无公开。没想到竟然是个闭门会议。那我们希望说，就是我们不仅是把我们的提案劳工的诉求也带到，也希望说未来这个会议是不是可以考虑用比较公开的形式，让我们的劳工都可以列席参加。桃园劳工五大诉求，是的，闭门会议。劳工团体嘛讲，教育局、消防局、环保局、桃园捷运公司、中央航勤五大提案，要求市政府做人头家人的，应该爱积极来处理劳资的争议。加做落实提升对话力的范例。劳动局回应讲，针对劳团讲的5个诉求的提案，会在会议当中请相关局处针对提案一个一个回应。桃园市产业总工会的朱美雪理事长那他也是我们市政顾问，那同时也会参与这次的会议。那同时呢，这个产业总工会所提的这些提案呢，在会议中也会有讨论到。劳动局表示，为了提升劳工政策咨询对话能力，落实市长的政见，会邀请劳工团体的代表、资方团体的代表、甲学者、专家等身份的市政顾问，拢总29个，包括三大市级总工会理事长，拢会受到邀请来出席。相关的建议，嘛会做未来施政的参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